而市内湖文德女中在今天中午12:23传出了火警意外。透过最新画面可以看到，当时目击者望出窗外，学校礼堂的顶楼的铁皮屋呢是冒出了浓烟，而且有黑的，还有黄橘色的，没多久甚至窜出了火舌。来看一下当时状况。刚刚我出来还没有这样子，管理员还通知我们哎呦，真的现在火了耶，刚还没有火耶，天哪，他们到底有没有人救啊？怎么都没有看到云梯车来啊？目击民众眼看火舌冒出来了，而且火势越烧越大，甚至还有延烧之余，可以听到消防车紧急去开来灭火。而今天是五一连假的第三天，最担心的是否就是有师生受困了。根据消防员向校方查证，今天是假日，没有人员使用。至于为何礼堂的顶楼会发生了火警意外，有待消防员在扑灭火势之后进行火场调查。